用的410制冷剂2腾阀更换，如果是2232的制冷剂，这样操作会不会爆炸？螺丝这台空调的话是主家自己安装的，接腾管的时候不小心把这个2腾阀的话，这个螺丝扭滑牙了。这华斯的2腾阀，叫我过去给他修，滑牙了，没有办法修，只能换。要把你原来拆下来，血种的话全部放完，重新换新的，焊好以后又要试漏、抽真空，再加血种调试，非常麻烦的。我说要收600块钱，然后他一听600块钱的话就说贵了，不修了。他就说这台空调的话我回不回收？我说回收呀。他说多少钱？我再给你150块钱，我自己拆走。他说给200块，150块钱他不卖，我就给他200块钱就拆回来了。拆回来以后我就自己换了一个2腾阀，就 OK 了。老铁们说这台空调如果卖给别人的话还可以卖多少钱呢？能不能卖个800块钱包安装保修1年的？准备把这个换上去就可以正常使用了。其实这台空调的话是不错的，一个至高的2级变频的21455就是变频的，出厂日期是2016年10月19号啊，到今天的话还有7、8个月保修期，是一台变频的，用的410A 的制冷剂。用的410制冷剂2腾阀更换，如果是2232的制冷剂，这样操作会不会爆炸？螺丝的话4口已经滑压了，这个的话是很 OK 很完好的，这个的话就是滑压了，扭不上，5厘的那个要插进去放血种，好，放血种。大管这边就是低压管这边也放的开一点，好，把螺丝刀下面这2个螺丝拆掉。先用割刀把这一段割掉，现在这里还有压力，等压力完全卸完以后才能焊接。这个压已经滑压了，这个是新的，很 OK 的。在焊之前，这里包上厚厚的纸巾，全部湿上水，防止传热过来把这个胶垫烧坏。拿这个铁丝给它顶住。现在开始焊接。开压力表，现在压力过来了，准备好的泡沫水，非常 OK， 一点也不漏。上螺丝，开始泄压，上涂沫，2腾阀就更换完成了。各位同行师傅们，如果这台机用的是2232的制冷剂，这样操作的话一定很危险，请刷到视频的你帮忙指导一下2232的制冷剂更换2腾阀如何操作最有安全保障。谢谢你的指导，豆哥非常感谢。